童卓瑶，卓瑶，卓瑶，你怎么了？你还记不记得我是谁？你没事吧？卓瑶，卓瑶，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 医生，我的信号图。我现在变成了名副其实的童先生。 送你上去吧。不用了，自己上就好，回去吧。就一会儿。你这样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了。我们经历了很多，我确实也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，就是放不下你。对，放不下。拥抱一下，好吗？好朋友。 好朋友，慢。你怎么来了？恭喜你啊！我不来的话，不就错过了刚刚那么浪漫温馨的一幕吗？你们两个没有观众的话，会很失落吧？我不想解释什么。对，你不用解释。是我太天真了。我一直以为我很了解我的朋友，心疼你为情所困，甚至因为你不能跟童卓瑶在一起而感到抱不平。就在刚刚，我还在帮你解释，希望你们可以和好如初。你就这么迫不及待地投入新的怀抱，这就是我认识的阮曼君。我看错你了。 不明白了，你和谁在一起关他什么事？况且他什么情况都不知道，凭什么信口胡说？反过来我要说你了，你这是受委屈上瘾吗？干嘛不为自己辩解？我要是告诉他，不就等于宣告全世界了吗？等你以后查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我得要亲手替你教训一下他。金杰不敢在我面前接电话。 我拿他的手机，他都特别紧张。我明知道，只要打开手机，就知道来电话的人是谁。可是我就是做不到。早就应该我跟你一起去的。今天约你出来，是因为我有事要请你帮忙。当然，你可以嘲笑我、骂我，甚至打还那2巴掌。 我都可以接受，但是如果你能够既往不咎，那我林陆云一定回报。我今天之所以会来，是因为您上次还有话没说完。我希望现在把之前所有的事情做个了结。 您请我帮忙的事情，
连同事都解决不了，恐怕我也爱莫能助。是，你说的很对，但是现在卓瑶只听你的，否则我也不会出来求你。我可以答应你任何要求，我只希望你能够劝他，无论如何都不要和戴静杰合作。肯定是有他的用意的。我是个外人，也帮不上什么忙，抱歉，董哥。我知道你是在怪我，怪我拆散了你们，可是卓瑶没有错呀。更何况，戴静杰之所以这么恨他，有几分也是因为你，不是吗？你现在就要撇清关系，你不觉得你太绝情？情分呢，是两个人之间的牵绊。1年前，多谢您替他打了一巴掌，彻底了断了我们之间的感情。希望他一切顺利，也希望您保重。如果他是为了你呢？他这么匆忙把通宇建好，是因为他要离开同事。他不承认，但是我知道，他就是为了你。他要带你离开，就像当年带走欧菲一样。冉曼君，如果他心里真的没有你，你以为我会气得打你？这1年多以来，他过得一点都不好。忙的时候，他干脆睡在办公室；闲下来，我常常看他拿着你的照片，一个人偷偷的流泪。他不在你身边，可是这1年多，他打给沐琛的电话比过去20年还多。他不在你身边，可是只要你一有事情，他马上可以放弃一切，不管不顾。你就是这么回报他吗？就是自动自然的一双话。然后呢，你把这个给他们都使用一下，感受一下，好吗？我先过去一下，那边还有客人。你说这皇太后啊，还真会打如意算盘。当时觉得你是个麻烦吧，给你2巴掌，叫你滚远了。现在呢，觉得你有用了，又苦哈哈的上门打什么苦情牌，求你原谅。合着他以为别人都是为他们童家而生的。可是为什么卓瑶从来都没有跟我解释过呢？也许只要他说没有，我就会信。可是他从来都没有说过什么。他有什么可信的？他一边跟你信誓旦旦，一边又跟别人生了小孩儿。他有什么可解释的？他真的不接戴静杰电话，就不想问问他为什么和童卓瑶合作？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。你看你吧，一听到童卓瑶有危险，你就心乱如麻。现在呢，戴静杰跑上门来献殷勤，你却避而不见。你心里爱谁，你难道不清楚吗？
我找不到家了。知道你还没有睡，起来把药吃了吧。要聊一聊吗？我还能清醒多久？虽然一定程度上已经出现了记忆认识、空间定向、情绪控制方面的障碍，但是你的语言交流、思维逻辑，目前看都是正常。当然，这不排除是你30年来诡辩锻炼出来的，这样也说明你的病情发展的相对缓慢，所以你要有信心啊。可是通语的周期至少还需要8个月，我需要最好的药，还有医治病情最好的办法。那你8个月之后怎么办？也没有那么长的假期吧？阮律师，同事上次的赔偿合同，你这儿还有吗？出什么事了吗？调查呢已经结束了，结果这2天就会公布。反正赔偿是早晚的事情。同事那边呢要求说快点结束这个案子，我也想赶紧把资料整理出来。合同我已经删除了，程主任那儿应该还有，你去问他要一下吧。好的。通宇我们不见了，我不管调查结果是什么，只要戴静杰还在这里，通宇就永远停不了。我只要你看好同事，这个总可以做到吧？你明明知道他是来抢同事的，还要我拱手相让，我做不到。你难道看不出来？我现在做的一切就是为了保住同事吗？我答应他和他一起建成通宇工程，承诺他应得的，就是为了让他亲手拦下他所造成的一切危机。我必须要让他看到我的诚意。我会找一个适当的时间，告诉他我建造通宇工程的初衷是什么。只有他心中的恨化解了，这一切才能够真正的结束。你别做梦。我们谁都回不去了。我要是你妈，我也不会同意啊。戴俊杰参股通宇工程，表面看是没有问题，但一旦同时抵押在中视的2成股份出现问题，不光是通宇工程，
到时候恐怕就连同事都不由得你做主了。你再想顾全大局，也得想想自己的处境吧。我就是想太多了。我想给所有人一个满意的交代，才会错过最好的时间。我没有想到事情会弄成这样，不过还好，季东已经发现他跟谁联系了，只要我可以把握住这次机会，也许可以有转机。我知道，你想利用通宇工程的利益，捆绑戴金杰，让他跟你站在同一条战线上。可他终究是一个不受控的人，更何况，恐怕他想要的更多吧。如果我现在推开他，恐怕就再没有机会化解我们之间的矛盾了。所以不管多危险，我都想试一下。你知道我说的是阮半君。之前我去找多多的时候，我亲眼看见他坐在戴金杰车里。我当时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就没跟你说，怕你冲动。你和多多和好了？你就当我没说。想好了，我入股通宇，但是我不会拿金河作为抵押，因为我没那么傻。说吧，你想要开什么条件？投资，按工程项目的地价来投资。该多少钱，我给多少钱。工程事故之后，对最后的结果一定会造成影响。这么快就想跟我共进退了，你不怕后悔吗？怕，当然怕。所以我已经替你想好了怎么来弥补。我洗耳恭听。我只出30%的钱，但是要占到50%的比例。合作愉快。你真的要和童卓瑶合作吗？我原本是想拿通宇的工程来拖垮他，但没想到他会变通。主动过来要跟我合作，既然都这么唾手可得了，我为什么还要把金河给搭进去？可童卓瑶不一定会答应你的条件。为什么？如果通宇的工程陷入了僵持状态，他怎么跟股东们交代？这倒未必吧。我可听说股东们这2天都在为通宇度过危机松了口气，都安心的在等着分一杯羹。老实说啊，要不是不甘心想多赚点养老钱，我也一样，可能在家就等着数钱了。数什么钱？数他给你们那点施舍是吗？这就是你们想要的。如果他答应我的条件，我一步就可以跟他平分秋色。下一步通宇就是我的，再下一步，你懂的。童卓瑶也不是吃素的吧？当然。但是他抵押在中石的股份，合同到期了还不上怎么办？
金河就能趁机吞掉吴氏。何必把话说得那么白呢？我只是想让那些武东你看一看，是他有能力，还是我有能力？没错，项目合作案也是比较常见的类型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注意的就是利益配比，还有回收的时间，还有要注意的就是很有可能引起违约的情况，我们都要考虑进去。阮律师想得很周到啊，我们的法务工作就是要细致，不能有半点的纰漏。程律师是这样啊，您看啊，因为那个回收的时间，如果这样的话，我只想要知道，主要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好，我帮您老人家，我现在就给袁振明打电话。慢走啊！哦，拜拜，拜拜。怎么在门口等？进去。哎，别进去，怕你污染了我的店。明天呢，就在这儿贴一个告示，上面写着“袁振明与狗不得入内”。好，那我们去车上说。别，就这儿说。我只有一个问题：童卓瑶为什么要跟戴定杰合作？李多多，你半年不见我，你主动打电话找我，就是为了问别人的事情。说的没错。那我要亲口跟阮文俊说。怎么进来的？你不关心女主人在门口等，你还不让我弄个房卡呀？房卡，来，我看看，给我。凭什么？什么凭什么？你凭什么在别人那儿吃了闭门羹，回来拿我撒气？你怎么知道？好奇怪，你怎么会知道？嗯？我问你呢。说话！阮文君下午出去了，是林露云找他。所以他不敢见我。我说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他心里根本就没有你，他只有童卓瑶。我告诉你，到最后你什么都得不到。你打。他明明知道自己在冒险，为什么还要这么做呢？你说，要是戴静杰突然中途反悔，单方面毁约，会不会出什么乱子啊？我只知道他想尽快把通宇建成，因为完成这个项目，他就可以离开同事。好啊，
你是不是跟皇太后串通一气？之前童卓瑶为了那个破同事，伤透了别人的心，现在又假惺惺的说要走，谁信啊？反正就是不愿意相信我，我也没办法。说什么呢？没头没尾的，把话说清楚。多多，其实我也问过他，但他也不肯跟我说，总说没有时间，来不及了。我估计啊，他是后悔为了江山失去美人，怕时间长了夜长梦多，两个人关系渐行渐远。毕竟我是前车之鉴嘛。大概了解了，谢谢了。听到了吗？曼君说他了解了，你的任务完成了，你可以走了。我都已经离婚了，你还要我怎么做？离婚？离婚和我有关系吗？你不是说了，你和我之间就是一场游戏，现在游戏结束了 ，Game over， 可以走了。多多，别碰我！就算你功成身退，行了吧？不愿意走是吧？好，那你杵这儿，走，南君，我们走，走。你就一个人自己在这看店吧。走。哎，其实我真的想不通，像戴锦杰这种有仇必报的人，他现在又说跟你重新开始，不会是逗你玩吧？怎么可能重新开始呢？不过你也不能让我眼看着他做危险的事情，管不顾吧？那他这次不会像之前一样，又要利用你对付童卓瑶吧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我必须离卓瑶远一点。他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呀？我也不清楚，不过只要在他身边，我就能知道。告我路过，送你上班。好。有什么急事吗？没有，推销电话。你先说。有一家餐厅鱼不错，想问你，晚上要不要一起？好啊。下班我来接你。就这么愉快的决定。我把收钞拿出来，罗娟居然说不是他自己写的，这都什么人啊？我们给的赔偿金比标准高了将近1倍，还不满足吗？再给他拿20万，还给啊？你去当证经啊，让他们做一份保密合同，然后你跟程律师说，这个钱，他如果想拿的话，必须把合同签了。这无法无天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自己去。
什么呢？没事吧？没事。西佳，你没事吧？我去叫保洁。没关系。西佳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约了阮万军，没空，你也别搞什么小动作。公壶多时了，上车。曼君姐，找我有事啊，西佳？对呀，洋洋爽约了，我能跟你们一块吃饭吗？你们不介意我当电灯泡吧？今天可能实在是不太方便，改天吧。改天我请你们一起。我开玩笑的，是因为何瑞那份合同有问题。我的意思是，我明天再给你吧。明天下班之前吧。哎，先走了。都快要多年，你出现我才能呼吸，想着你，时间喷我。你知道我说的是什么吗？之前我去找多多的时候，没关系，你说。没关系，你接吧。你说，不重要。我先去洗手间。哎，钱你是不是拿到了？他老婆的赔偿金也拿到了，对吧？好，如果说你们对这种皆大欢喜的结局不太满意的话，那就给我滚蛋，滚出这个城市。
女士，请问你有什么需要吗？哦，手机忘了拿。好的。原来在这儿，我还到处找。没关系，有我送你心。不能有你的吗？都是你的。好吃吗？这儿的菜？还不错啊。我也觉得。佟卓阳，开门！佟卓阳，你能不能把药吃了，你就闹情绪了？你怎么对待他？你跟你的妈妈是怎么让他受得气，让他受的委屈？他明明应该得到幸福，你给过他吗？我告诉你，姓佟的，如果你真的爱他，想给他幸福，你就给我放手。佟卓阳，卓阳，卓阳，你怎么了？你还记不记得我是谁？你没事吧？卓阳，佟卓阳，卓阳，卓阳，你怎么了？你还记不记得我是谁？你没事吧？卓阳，卓阳，你知不知道我是谁？医生，我的心好痛。我现在变成了名副其实的佟先生。我送你上去吧。不用了，自己上去就好，回去吧。就一会儿。你这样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了。我们经历了很多，我确实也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，就是放不下你。对，放不下。拥抱一下，好吗？好朋友，好朋友。
怎么来了？恭喜你啊！我不来的话，不就错过了刚刚那么浪漫温馨的一幕吗？你们两个没有观众的话，会很失落吧？我不想解释什么。对，你不用解释。是我太天真了。我一直以为我很了解我的朋友，心疼你为情所困，甚至因为你不能跟童卓瑶在一起而感到抱不平。就在刚刚，我还在帮你解释，希望你们可以和好如初。你就这么迫不及待地投入新的怀抱，这就是我认识的阮曼君。我看错你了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和谁在一起，关他什么事？况且他什么情况都不知道，凭什么信口胡说？反过来我要说你了，你这是受委屈上瘾吗？干嘛不为自己辩解？我要是告诉他，不就等于宣告全世界了吗？等你以后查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我得要亲手替你教训一下他。静杰不敢在我面前接电话，我拿他的手机，他都特别紧张。我明知道只要打开手机，就知道来电话的人是谁，可是我就是做不到。早就应该我跟你一起去的。希望能够赶在他们签合同之前，搞清楚静姐要做什么。静 ，Daddy， 你在等人啊？啊？没有啊，我喝点酒，可能说话没说清楚。好，我方便进去说话吗？当然。这房子还不错，可是一个人住，好像空了点啊。习惯了。哎，Daddy，洁白最近怎么样啊？你一个人过来，他自己可以照顾自己吗？他还能怎么样？每天还是躲在屋里不肯出来，就连吃饭都懒得下楼。倒是啊，每天念叨着让你回去，所以这回我答应他，把你带回去。Daddy，我怎么，这脚下生根走不了了？当然没有，只是我现在走了的话，阮曼君就会怀疑我了，而且已经走到这一步了，我不想放弃，也不甘心啊。Daddy， 您不也是没有放弃吗？你还知道点什么？我知道同事不好对付，也知道您咽不下这口气，把我留在这儿吧，我还可以帮您做一些事。既然你要留下，那就帮我做点事情。你好，戴总在吗？不好意思，阮律师，戴总刚刚出去了。我可以进去等他吗？这恐怕算了，不用告诉他我来过。
已经给了你3个亿。当初我们的条件是我出钱，你出力。没错，是这么说的。但我们还说过，你不问过程，只要结果。可我看到的结果是，童宇已经复工，童卓瑶已经安全地度过了危机。至于我要的结果，那可是南辕北辙。我不跟你要回这3个亿，已经是仁至义尽。你现在还让我追加投资，这是不是天大的笑话？行，那我说的再清楚一点。通过这次事故，童卓瑶已经答应把童宇的1半股份给我，也就是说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再给我追加2个亿，我就可以吃下童氏，明白了吗？你我之间的信任，是当你拿到股份的时候就彻底瓦解，因为到了那个时候，我们的目标不一致。叶叔，我花你多少，还你多少。年轻人要学会贪心。童家只有苦难重重，它才会越来越贬值。到时候，分毫可以拿到的东西，我凭什么再花2亿去买它？陆总，这是我找到跟着戴永杰时候发现的。现在怎么办？要不合作的事还是算了。先把你找的人撤回来，不要被任何人发现。这个事情除了你和我以外，不能有第3个人知道。你帮我去找戴静杰，跟他说，我答应他所有的条件，但是合作一定要尽快。他们因利而聚，也自然会因利而散。爹地，事情比你想象的顺利，罗军还没有拿到钱。自然有办法呀。阮曼君如果心里还有童卓瑶的话，他一定不会置之不理吧？童宇想要复工，没有那么容易。我可以帮你，你不就是阮曼君吗？我可以帮你。反正阮曼君的心里只有童若瑶，你知道的。他们要是自己不放手，你根本就没有机会。就凭你在阮曼君身边做个小助理吗？对。我可以让他们互相怀疑、互相猜忌，反正让他们永远都不要在一起。你觉得以你现在的立场，对我来说有什么可信度吗？我有我的条件。我只保证他们不在一起，但是你跟阮曼君我可不管。我不许你离开我，
就算你跟阮曼君在一起了，也不许离开我。等你酒醒了再跟我说吧，好吗？喝多了。我说的都是实话。行，实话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被人给欺负了，我要找律师帮我讨回公道，请阮律师帮我辩护吧。恐怕欺负你的人，我也打不赢啊。哎，后面那姑娘是你领导啊？她怎么一直盯着你看啊？洋洋，洋洋，喜佳找你。我还有点时间，我们出去说吧。啊，好。哎，文君，你身边的那个助手说不上来。就是觉得好奇怪啊！我身边啊，最奇怪的人就是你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总比同桌瑶正常吧？抱歉啊，我今后尽量不在你面前提他的名字。你又没有错，我认识他是事实嘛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最后悔的事情就是，我把我是他表弟的事情告诉了你，搞得我两边不是人。不都说了吗？不管我跟卓瑶关系怎么样，我们都是好朋友啊，对不对？其实他也是因为……算了，解释就是掩饰。反正你记住，什么事情啊，也别都放在心上。我没事。你也不用特意来看我，我呢，只是担心卓瑶而已。你放心吧，他这个人啊，平时谈生意的时候比谁都冷酷无情，也只有在感情这事儿上，才能让他方寸大乱。哎，我可一定是比他正常的。开始。请戴总讲话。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天庆贺的挂牌典礼。这不光是我人生事业上的一个起点，这个地方也见证了我的成长，还有感情。1年前我在这里失败的时候，我就发过誓，在哪儿跌倒，我就一定会在哪儿爬起来。我非常感激曾经发生过的所有的事情。调查组已经确定是混凝土的问题，现在不能确定的是主楼是不是也用了有问题的混凝土，所以调查还得持续进行。你帮我盯紧了，查到了什么，马上告诉我。知道了。为了感激你，我要用成功报答。
那几家公司并购的事，我一直在跟进。你放心，只要价格给得好，都不是问题。这不是钱的问题。我要在通宇停工的期间，彻底断了佟卓瑶的后路。等你买光了敬业公司，佟卓瑶也只能被逼得壮士断腕了。看来，抵押给中视的那2成股份，已经是囊中之物了。通宇只是个开始，开始。其实，通宇刚刚开始筹建的时候，股东们就不同意，放着赚钱的主营业务不去追加投资，反而去搞什么地产。还是佟卓瑶许诺年终不亏损，这才勉强开工。现在因为事故停工，大家都在给他施压。有谁愿意摊事儿呢？这么拖下去，破产也不是不可能的吧？破产还不够。破产。你现在应该明白，我留在阮曼君身边是多么明智的选择吧？你当我小孩啊？随便拿几张照片来糊弄我？调查结果还没有出来呢，哪儿来的赔偿合同啊？当我傻呀？你亲爱的阮曼君做的。我警告过你，别伤害他。你紧张什么呀？我只不过是检查了一下他的电脑。可是我发现，佟卓瑶并没有领他的情。我真的没有耐心再跟你打哑谜了。我听不懂，你也不用再解释，你只要记住把我交代的事情做好，要不然咱俩没完，懂吗？同事已经在善后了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还是工程的事和你有关？佳佳，我觉得还是把照片删了吧，好吗？你作为一个专业的律师来讲，把合同给泄露出去，真的是一件不可原谅的事情。我要是你，我就把这照片传到网上，不管调查结果怎么样，佟卓瑶他怎么都说不清楚。可是我现在很不开心，我不想把照片给你。昨天夜里，一份同事与死亡工人家属签订的赔偿合同在网络上被曝光，引发热议。有网友猜测，同事此举极有可能有计划地避开调查结果，从而与受害人家属进行私下了结。然而此时，同事大门依然对媒体紧闭。
同氏集团总裁童卓瑶先生日前现身，却对此事拒不回应。后续请看跟踪报道。合同做出来之后，我只发给过城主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可以报警调查，我愿意配合。我想和程律师单独聊一下。我就担心合同泄露会出现问题，才让他来做的。你非不让他插手，我就只能自己接过来了。整个政厅只有我们2个人知道这件事情。现在你既然有怀疑，我就只能把他找来一起接受调查了。程主，我过来不是兴师问罪的。你们是我最信得过的人，我怎么可能报警调查呢？况且究竟是谁做的，我心里大概清楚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程素清一生的荣誉都在政厅，不容你污蔑。所有人，把手里的工作资料准备好，等待配合警方调查。查不清楚，政厅给我破门起义！卓瑶，童卓瑶，你站住！如果是因为我的原因，我可以辞职。但凡你还顾念一点旧情，我希望你别再给我添麻烦，好吗？我谢谢你。那我报警。麻烦你配合调查。你想把事情闹大是吗？你非要把我和同事搭进去是吗？周文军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你做到了。算我求求你，放过我吧，离我远一点。阮律师，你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阮安君，我这一巴掌我留很久。是你在不断挑战我的底线，我告诉你，妈，要不是因为你，别闹了，这么多人，我儿子事业顺利，家庭幸福。安君，那老巫婆打你脸了，她除了打你脸还打你哪儿了？我欠他的，终于都还完了。我可以答应你，我不离开同事了。为了他，但是你必须要答应我，从此以后不要再去打扰他的生活。太可笑了吧！我委曲求全半辈子为了这个家，我现在居然落得要靠一个外人才不被抛弃的下场。妈不想跟你争执，我也不想跟你吵架了。我真的很累。我先走了。